的假的？Jeremy 跟材料要结婚啦？很意外吧？以后家里啊就多一个人了，我们也不太方便继续住在你这里。我会跟租户商量，叫他早点搬出去，希望能够赶在注册前搬回去。他们才刚刚在一起，那么快就结婚了？是了，宝贝才说啊要回手机店工作存老婆本，没想到这么快求婚，我自己都吓一跳。既然宝贝啊这么确定要娶才来，我当然要支持啊。你不觉得仓促就好咯？是很仓促，不过啊，早点定下来也好，我就可以安心。希望他们能够早点生 baby。晴天，你试试看。不用试啊，我一看就知道你的肌肉煎太久。你不信啊？你 try 哦。怎么样？索莉，没事。你怎么了？心情不好啊？你在烦结婚的事你怎么知道？ ？Lexi 跟我说你们两个要结婚了。结婚应该是开开心心的事吗？怎么你好像心情很沉重？不过老实说，我真的很意外，你们两个才刚刚在一起，那么快就结婚，你真的确定了吗？我是一时冲动才答应结婚的。那么说你现在后悔了？ Jeremy 对我很好，我也很喜欢他。所以说你对他的感觉是喜欢而不是爱。我真的不知道，可能是我刚从一段失败的婚姻走出来。我以前也以为我爱你哥，一直对他好，结果真的是伤脑筋啊！这件事你要好好处理，不要伤了 Jeremy。他跟我哥不一样，他很单纯，而且我看得出来他非常爱你。我知道了。才来，才来，才来，才来。Jeremy，怎么了？你在想什么？我一直叫你都没听见呢。走吧，我们快点去买首饰了。啊？首饰？对啊，你忘了，妈咪给我门前买结婚的首饰啊。Jeremy，阿姨给的钱没有了。啊？钱没有了？我为什么？那天我看到道旺，他被人追债，我把钱借给他了。哎呦呦，你怎么可以把妈咪给我们的钱借给道旺哥啊？ Jeremy，索莉，我应该先问你。没关系啊，我们可以先用我的卡。Jeremy，我们的婚礼可不可以低调一点，简简单单的注册就好，不要请太多人。我刚离婚不久，不想太高调。Jeremy，你可不可以帮我跟阿姨讲啊？哦，好吧，那我回去跟妈咪讲讲看。谢谢你，Jeremy。才来啊，妈咪很喜欢这里的鱼片汤啊，我打包一包给她。老板，1包鱼片汤。
混蛋！现在还敢不还？你给我等着，看老子不砍死你！都叫你那天不要放过那个混蛋了。走，去把他干掉！谢谢。才来呢？你跟着我们做什么？我没有。咦，你不是那个帮包大旺还债的女人吗？他已经把钱还给你们了，你们为什么不放过他？你说什么？我刚才听到你们说要去看他。我们要砍的是另外一个人啦！哦，sorry。哎，走。Jeremy，sorry，我不应该自己走掉。你借钱给大旺哥就算了，你竟然还那么关心他。我没有要管他，只是每次他出事，我就忍不住想要帮他。Jeremy。为什么不进来啊？安哥利亚，你大哥在吗？他去送货，等下就回来了。安哥利亚，我觉得才来好像不要跟我结婚了。啊？你为什么会这样想？是不是他告诉你了？也没有啦，可是电视剧里的那些女生每次要结婚都是开开心心的啊，才来却说她不想拍婚纱照，首饰也不想买啊。当初你说他想都不想就答应你求婚，我就觉得有问题了。那你呢？你想不想娶她？我当然想啊，我真的很喜欢才来的。你喜欢那就好办，你们可以结婚以后再慢慢的培养感情。可以吗？很多老一辈的都是相亲才认识，见面没几次就结婚，结婚之后才慢慢的培养感情，感情就越来越好啦。哦，我知道了，就好像种花一样嘛，每天给它浇水、晒太阳，时间久了，就会开花。哦，是同样的道理，只要你结婚以后多花时间来陪她，真心的对她，她一定会感觉得到的。好，谢谢你啊，安哥利。听我说，没错的啊，你进来，有东西给你，这给你的。为什么给我红包啊？我跟你妈妈闹得不愉快，你结婚她肯定会请我了。今天既然你来了，我就顺便把这个红包给你，祝你跟你太太恩恩爱爱，幸福美满。谢谢你啊，安哥利，你对我那么好，我的妈咪却那样对你。你妈咪是你妈咪，你是你，只要你愿意交我这个朋友就行了。怎么啦？你们俩今天怎么那么近啊？吵架啦？
没有啦，妈咪。今天的菜很好吃哦，那你多吃一点呢。对了，才来，你首饰买好了吧？待会拿给我看一下。阿姨，我妈咪，才来还没选好啊，没有他喜欢的。那婚纱呢？婚纱选好了吧？几时拍婚纱照，早点让我知道，我也好做准备啊。婚纱也还没选好。都什么时候了，你们还在拖拖拉拉？那些要请朋友啊、酒楼还有请帖都要提早做准备的。我们有一些亲戚啊是住在马来西亚，要提早通知他们，他们才赶得过来啊。妈咪啊，其实我们可不可以请几位亲戚朋友，简简单单吃顿饭，不要摆喜酒啊？为什么？结婚是我和才来的事啊，不希望麻烦大家。结婚是人生大事，妈咪就只有你一个宝贝，当然希望人多热热闹闹的，而且亲戚朋友们也想看你老婆啊。才来，是你不想请客啊？妈咪，是我的主意啊！你可不可以让我们两个人自己做决定？那好吧，最重要是你们要开心啦。Jeremy，我们不是说不要买首饰，为什么会来这里？你要做新娘了，应该戴首饰的。我其实不怎么戴首饰，买了也是放在家里。我们不要浪费钱。你是不是不想跟我结婚了？其实我不知道自己是不是真的喜欢你。你不喜欢我？不是的，我只是之前把你当哥哥，后来你追我，又跟我求婚，我那时真的很难过，我不知道自己是不是一时冲动答应你。那你是后悔了？不是的，我只是心里觉得怪怪的，我怕伤害到你，也不知道我们过后会怎么样。才来啊！我是真的很喜欢你，就算你现在不喜欢我，我们也可以先结婚啊，这样你就可以留在这里。可是这样子对你很不公平。只要能和你在一起，我就很开心了。我们可以像种花一样啊，每天为我们的爱情浇一点点水，晒晒太阳的。只要我们用心，日子久了，一定会开花结果的。谢谢你 ，Jeremy。我们一起去看首饰吧。我们走。哎，妈爸，就是这里啦！你带我来这里干嘛？带你来看别人做生意啊！哎，这里的摊贩啊，都是以前啊在路边摆摊卖东西的，后来呢有个好人啊找到这个地方啊，租下来让他们做生意。好人哦，阿元，哎，妹头，生意 OK 吗？
还算过得去喽。哇，你今天有空来看我们啊？安娜，猫哥呢？没跟你一起来啊？哦，猫哥出国喽。哎，我跟你介绍，这是猫哥的爸爸。猫爸？哦，安哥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！来，大家一起来，猫哥的爸爸来看我们了。Hello，安哥你好，安哥你好，你好，没想到你会来啊！你们跟小凤很熟吗？猫哥很照顾我们的，他帮了我们很多，要不是他，我们早就撑不下去了哦。对，还好有猫哥，我们才有这个地方呢继续营业。爸爸，事情是这样的啊，他们呢是猫哥摆摊的时候认识的，后来猫哥就开了二手货店嘛，他就不忍心啊看到大家这么辛苦在路边卖东西嘛，所以他找了这个地方啊，让他们分租下来做生意。是啊，没有猫哥啊，我们现在啊还在日晒雨淋啊，对吗？对吗？对是啊。猫爸，喝咖啡，烧啊！来。哎，我不要了，你们喝。哎，猫爸，你买这么多二手货干嘛？有些东西啊，我们店里也有嘞。支持同行，买点东西算得了什么？哦，原来猫哥喜欢帮助人啊，是从你身上遗传的。哦，哎，其实啊，猫哥帮过很多人啊。哎，当初我这条命啊，也是他救回来的。那时道上啊，有仇家来抢地盘呢，我差点被打死。猫哥一个人跑来，拼了命把我救走。哇，所以从那时起啊，我就发誓一定要做猫哥的小弟。喊打喊杀有什么了不起的？如果当年他听我的话，读多点书，早就大把前途了。这种事有包的咩？会读书啊，不代表会有前途吗？哎，你看很多大学生啊，他们毕业后找不到工作吗？哎，其实猫哥以前啊很威风的嘞。我跟你讲啊，等你白讲。啊？Hello， 啊，我是 Jeremy 的妈咪，她现在在冲凉，待会儿叫她打电话给你。好，拜拜。妈咪，你在做什么？宝贝，这是谁包的红包？怎么这么多钱啊？是我朋友给的。哪个朋友啊？妈咪认识吗？是那个人的爸爸。喂，我已经警告过你，不准再接近我儿子，不准再见他。为什么你还要给他红包？他要结婚，凭我跟他交情，送个红包祝贺他，有问题吗？我们不稀罕你的钱，不需要你的施舍啊！什么施舍啊？这是我的一点心意。心意，1000块钱叫心意？我看你是想赎罪吧？我做错了什么？干嘛要赎罪啊？说什么逼儿子喝壁虎汤，简直是一派胡言。你以为你这样子说，他就不用负责任，我就会原谅他？你少做梦啦！我说的都是事实，信不信由你啊。倒是你啊，你把你儿子当作是傀儡，什么都要管，什么都听你啊。我怎么教儿子是我的事啊？至少我被教出一个会害死人的流氓儿子。你以后离我宝贝远一点。Lexi， 哎，昂哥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我扶你过去那里。啊，没事。昂哥，喝杯水。谢谢。你真的不需要去看医生啊？没出息，一件事情就逃避，害我这个皱巴巴的被人家说成那个样子。哎呀，昂哥，我有些话说了，你不要生气哦。当年猫哥是做错事，可是为什么你不原谅他，而选择离开他？就是因为他做坏事，他妈妈担心他，担心到生出病来。原来以为换一个环境，对他的病会有帮助，结果去了台湾，他反而因为失恋的孩子，病情变得越来越严重了。那当时为什么你们不回来呢？这里已经没有值得我留恋的地方了。他妈妈病危的时候，我真的很想他回来见他妈妈最后一面，可是就一直找不到他。他妈去世的那一天，
是带着遗憾而离开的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原来他母亲临死的那几天，他正在忙着跟人家打架争地盘，被警察给关起来了。你说我还可以原谅他吗？安哥，你失去太太的心情我可以明白，可是猫哥失去他妈妈，他所承受的痛苦不会比你少的。如果安迪还在的话，我相信他也不想看到你们两父子变成这样。刚才你说Lexi把儿子当成是傀儡，什么事都要听他的，那你呢？你到底知不知道猫哥想要的是什么？你凭什么教训我？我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他好，我没错。啊，是，你没错，你没错。可是如果这是你对孩子的爱，那这份爱也太过沉重了吧？你自己想想啊。那，干嘛？我哥这个月的房租，不用啦，我不能让他在你家白吃白住的。哎，真的不用啦，你哥已经把房租给我老爸了。他主动交房租？哦，怎么可能？哎，我爸是什么人？怎么可能让你哥白吃白住的？他工作怎么样了？好像没有做了。又来？哦，他说他的军营很刻薄啊，每次找借口扣他的薪水。叫他怎么会有钱还房租？他是不是又去做那些不好的事啊？不会啦，哎，你不要担心啊，我会帮你看住他的。如果他再惹事，你要跟我说嘞。还有啊，他嘴巴很厉害的，你跟昂哥部长不要被他骗啊，知道吗？哎，我又不是笨的。哎，不过啊，你跟你哥啊，还是快点和好啊，我怕你们的关系啊，就像猫哥猫爸那样啊，越吵越僵啊。